近几年，台湾很流行古早味的现烤蛋糕，而这间坐落在高速公路旁三角窗的甜点店，不时地飘出香浓扑鼻的蛋糕香气，浓浓的幸福感吸引了人潮停下机车，驻足在摆满刚出炉蛋糕的玻璃窗前。有着10多年烘焙经验的陈老板诚恳地说，当时创业其实是希望帮助更多的人有工作，除了以温暖的想法作为出发点外，对于蛋糕甜点付出的热情也是无可比拟的。法式甜点也有，像一般传统生日蛋糕、传统面包店也有，几乎都会触碰到。可是我会觉得这一块是最简单、最朴实，可是也最难去呈现它的味道，所以才会想说做这个部分。香喷喷的现烤蛋糕一出炉，浓郁的蛋香、绵密的口感，就算没有华丽的装饰，还是深深虏获客人的心。陈老板说，之前因为在网络上贩售大受好评，才决心开设店面，造福更多的饕客，方便购买。之前也是做烘焙业的，也是做蛋糕甜点，因为从以前到现在，你就是没有办法做属于自己的东西，所以开这间店也会想做自己属于自己的东西。现在自己做感觉起来比较快乐，因为所有东西都会属于我的，我有我自己的理想在做东西，而不用去靠，而不是老板告诉我要干嘛，然后我去干嘛。以真材实料、价格平实、创意变化的现烤蛋糕，虏获许多老饕的心和胃，让吃古早味蛋糕这件事不再平淡。很难猜想，其实也曾经有过生意不好的时候哦。生意不好啊，生意下滑，就傻傻的做，一直做，没有特别去想这个问题啊，就想说以最好的东西去呈现出来。真的没有想太多。店里人气最旺的就是爆浆巧克力，混合了2种巧克力，香软不甜腻。上层撒上巧克力纽扣，让浓郁度跟纯度大大加分。而口感清爽、带有清新酸味的百香果口味也深受客人喜爱。除了自制古早味蛋糕，更推出同样受欢迎的生乳卷。从最原始的挑选鸡蛋到每一种口味的调制，陈老板始终坚持严选优质食材制作，来呈现最美味的难忘口感。我希望我的蛋糕，因为我的坚持，然后能带给客户更多的快乐跟感受，而不是就只是单纯买一块蛋糕，然后回家吃一吃，就忘了这个朵梅斯。对。我希望我的蛋糕可以让客人吃了会难忘，然后一直回来回购。他们家的蛋糕它的柔软性特别好，而且它敢用料，价钱又比别人便宜。巧克力跟南瓜这2种口味都非常好吃，而且它的巧克力有香味，而且又不甜。我的亲戚朋友好友我几乎都送过了，好东西就跟好朋友一起分享。以后的规划是希望朵梅斯会出现更多的口味，让顾客选择，然后以我坚持不变的心，再带给顾客更好的东西、更好的产品。不断创新，坚持手作，每位顾客的幸福笑容对他们就是一项鼓励。希望将这份手作的温暖力量传递给每一位追求纯净、简单、新鲜、美味的人。每一次入口的幸福，都是来自于手中的温度。